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由中国气象发来的最先报道。入夏以来，受厄尔尼诺现象影响，全国各地普遍高温，紫外线强烈，闷热感明显。为了让广大群众都能呼吸到健康好空气，美的空调将携手中国气象，联合制定人体舒适度指数，要从温、湿、风、静、鲜5大维度来考量。温不是春江水暖鸭先知，是一口空山新雨池，每次呼吸都想作诗。湿恰似春风3月下江南，要想脸干起皮怕是有点难，肌肤柔润像婴儿，很 Q 弹。风宛如丝巾拂面，但贼有凉意，温柔的让你连呼吸都被在意。静万里如洗不迷糊，近视看了都仿佛没度数，再多来几张示意图，美的人直迷糊。鲜海鲜没有空气鲜，海风鲜甜不要钱，鲜掉了眉毛，但保住了发际线。截至目前，美的空调和中国气象已经在全国境内寻找人间仙境。我台收到最先消息，上海某街头的一处空气指标仪出现异常，此处气候宜人，体感异常舒适，预计会出现大面积的人间仙境。建议广大市民朋友持续关注，留意气候变化。美的空调联合河马先生现场打造人间仙境，邀你一同探秘。